后脚的一个旋转，这球打得相近有了。我希望说透过后脚的一个快速旋转来去引导他的一个挥棒的一个动作。好了，那也被迫100%的驱邪。还是多很闪啊，又出现了一个保送，球速僵持，良好球，一坏球，哎呦，哇，送分，球找不到，一个时间还找不到，你看徐志宏上到三垒去了，哦，投手这个时候也没有指挥说球落到哪里啊，捕手左找右找都找不到球。这时候真的只能靠投手自己找，是来不及。来看一下，最后还有一些不规则弹跳的一个球啊。对，他一开始往他的左边，往一垒这边找。投手比较不应该哈，应该都跑着都跑回来才比那个动作，说球在哪一个位置啊？我是云儿，请大家订阅我们的中信兄弟官方 YouTube 频道，还有锁定我们的 Podcast 兄弟你来说。